那么接下来我们邀请军医平台教育基金会的董事长及执行长吕冠伟老师分享军医教育平台的近况，我们掌声欢迎冠伟。各位在座的老师大家早安，好，非常开心可以在接下来差不多十五分钟跟大家简短聊一聊。其实每一次我分享的时候，过去还蛮常会提出一些什么架构啊，然后这个框架法论。最近我对于这件事情有很多的一些反思，跟我自己在结婚以后，那遇到了很多就是怎么样去反思一个人的生命可以更好，很有关系。我发现人跟人的关系，如果我们想去影响别人，其实读很多的书，试图去找到很多的这个秘诀或者是什么，它有它的用处，但是它最终也有它的一些极限。然后这让我开始反思，军医到底可以在各位老师还有您们的孩子生命当中扮演什么样的角色？那以前我一直觉得，就是我做军医最一开始的时候是觉得，把军医做到任何的教学都可以教得很好的时候，那么孩子就可以很自然的在上面学习。当我每工作一年，我就越发现这是一个越不可能的事情。如果没有老师，就是这些孩子生命的天使，那我们永远没有办法真正去翻转这每一个孩子的生命。所以我越来越发现军医可以是什么。今天为什么希望大家可以聚在一起，因为我们真的很希望大家可以看到，原来孩子身边的天使有这么多。天使有的时候也很累，需要彼此在一起，相互鼓励，相互的启发。那军医可以做什么？军医很乐意去想，我们怎么样可以让天使的翅膀更稳、更壮，可以更快的在更多时间内去飞去照顾更多的孩子，然后又可以飞回来，一起大家彼此加油、鼓励、打气。身为一个董事长，我最容易一开始注意的事情，很常是军医到底可以帮孩子提升 PR 值多少，分数提高多少，我们可不可以减 C？ 这就是常常大家觉得那个最不接地气的这个政府官员们，还有那个科长回来，好，这个所关心的这些东西。可是我们在现场，其实我的父母亲也都是老师，我去过。我小时候印象很深，去过现场很多，发现真正平常每一天在发生的那些事情，都不是直接看这些数字。所以今天在一开始的时候，容我跟大家分享两个最近让我很感动的小故事。郑琪老师大家都认识，那我想不讲他的孩子，大家知道他在宜兰大同乡的这个山上教书。那他带孩子的时候，其实原本班上是刚刚那个选，刚好会是十人以下，他的班级九个孩子。那在这九个孩子当中呢，原本全班都是需要补救教学的状态。那后来老师做了一些教学改变以后，结果整个班当然整个学习状况都提升起来。郑琪老师让班级在一年之内，后来其实几乎全班脱离了补救教学。其实这就是以前我会讲的故事，就是全班脱离补救教学好像就结束了。可是后来我发现我根本都没有问到故事的重点，这次我就问他同样这个班级的故事。他跟我说，其实在这个班里面有一个小女孩，她在幼稚园的时候就失去了她的爸爸，然后妈妈又是爱酗酒，那他们家是有五个孩子，都不知道怎么组在一起。后来其实是被拆散在不同的社福机构单位被照顾。那这个女孩本身就是在郑琪老师班上，这个孩子她是被亲戚收在这个部落里面这样子。那她其实一直是不太敢讲话，学习成绩也很不理想，那基本上在班上会被其他同学当作是透明人。我不知道在你班上有没有这样的孩子，就是可能你会去注意到他，但是多数的孩子不会注意他。那到了五年级，就是郑琪老师接他的时候，他发现这个孩子连厨房是什么都不知道。那刚好郑琪老师已经用军一段时间，他就用军慢慢帮他加强进行这个补救。
那他慢慢发现这个东西其实不这么无聊，然后用军医的分组，然后难题的共同讨论等等。那当然老师其实不是只有军医，他有很多的东西可以去引导孩子，后来他也引导孩子去加入足球队，孩子开始慢慢的敢展现他自己。然后到升上六年级的时候，他竟然有机会代表他们班在军医发表会上面去站在台上分享，整个自信来。去年十月，这个孩子进到了国中，然后但是国中的老师其实没有机会像正奇老师一样这么样的走到孩子的身边，一直去关心他，然后一直去支持他，并且在学习遇到困难的时候给他这些音架，所以他其实学得非常非常的挫折。那在经过了一年之后，今年他就特别约教师节的时候回学校去找老师，就已经升国二了。然后他就跟他说他的这些多项式的成熟等等各方面都没有问题。结果正奇老师听到以后就跟他说，哎，那我陪你再看一两部军医的影片好不好，看我可不可以看懂。结果他就陪这个孩子一起看以后，结果没想到这个孩子他就觉得说，哎，我有点看懂了。然后他就求正奇老师说，正奇老师，你可不可以再派任务给我，我想要能够持续学习。当然这里面没有成绩，这里面没有就是说，哦，他国二，那他接下来回去了，他的数学可以进步到哪里。但是这是我第一次发现军医能够真正发挥价值的地方，是在当有孩子真的回去找他最信任的老师的时候，当这个老师已经不是他身边的老师的时候，但是或许还有一种可能，我们可以远距的持续的去关心这些孩子。其实今天坐在这里，大家不是要来听冠伟分享什么，因为我是在这当中故事最少的人。今天大家来，我最希望的事情，就像秉承老师分享说，去砸学校，如果你要去看这个展，最重要的事情是什么？不是去看那些摊位，是去找在那些摊位上面一个一个的人，尤其是那些创办人或是主要负责人，他们为什么当初会创立这个单位，这里面的辛苦是什么，是怎么走过来的。我相信今天重要的事情也不是大家用军医的技术强在哪里，而是我是为什么会这么关心这个孩子。在关心这个孩子的过程当中，当我的能力，当我的时间空间有限的时候，我怎么样可以一部分的去用军医帮我的，那不止军医，就有很多东西都可以帮各位老师的嘛。所以真的更重要的事情是各位老师之间的对话。我在今年年初接下了这个军医的董事长的这样子的一个角色的时候，我重新反思，就是我到底要把军医带到哪里去。大家知道谈数位学习的时候，其实在对岸这个中国大陆有非常非常多很厉害的这些数位学习的组织，来自于北京有一个洋葱数学，那他们其实真的非常厉害，他的 CEO 林峰也是我蛮好的一个朋友。那他们整个组织很大，现在从大概四五年前跟军医一样十几个人，到现在我们是二十几个，二十五个人，大家要猜猜看他们多少人？全组织350个人。OK， 那当然因为在这个地方的市场更大，所以他们的用户数量其实都非常非常多。那如果我们单纯从人工智慧的角度来看的话，人工智慧在意的东西就是数据量。那数据量越大的地方，理论上它有机会发挥的越精准。我常常在想，那到底在这样子的一个脉络之下，台湾的机会在哪里？军医的机会在哪里？我每次去观课、议课，我都重新发现，台湾的机会就在我们的老师对他孩子的关心。就像我刚刚在跟纪文老师聊天的，他说这些设施非常的先进，非常的好。纪文老师也有机会去分享，但是他发现所有老师最难过的那一关，尤其在对岸，就是以学生为中心这件事情。
非常非常难做到。可是这个已经变成我们台湾的老师，甚至是在座的各位，我相信更是，就是在你们的最上面，你们每一天看见是那些需要被爱、被启发的孩子。那当然，这是一个很重的一个工作，因为坦白说，其实教会数学可能是还比较简单的事情。那但是如果是像正行老师这样子去关心孩子，还有很多其他老师的故事，这个需要老师的锲而不舍，需要老师严峻的关心，甚至他不是只是教会数学，最后其实是去建立孩子自主学习、终身学习，甚至是面对困难挫折的这些习惯。那所以我想军医其实基本上我们会在这个脉络下一直跟老师合作。我很喜欢这个军师联盟这个词，这个是我们伙伴自己发想的，也没有跟我讨论，但是我看了以后觉得哇，真的就是这样。因为为什么联盟在一起，只有这样子才有可能更扩大这个力量去支撑更多的孩子。我过去三天的时候跟我的父母亲，他们都是退休老师，我聊了非常非常多的天，我就问他们说你们还记不记得就是被你们影响最多的孩子？然后发现很有趣，他的教学生涯其实是很长的，都是二十几年。那我就发现他们都表达到他们在关心一些孩子的时候，但是为了要兼顾他们的教学，兼顾很多的其他东西，所以其实他们自己很常看见的是自己的有限跟自己做不到。那我不知道我爸妈是为了要这个鼓励我还是怎么样，他说如果那时候有军医，那可能他们这样子的角色可能就可以多做一些。我很希望如果有一天可以从老师获得反馈，关键不是军医可以让孩子们的数学更好，而是让老师有更多的时间能够去陪伴孩子做这些事情，因为这些东西是这些孩子我觉得核心上面更需要。所以为什么要这样的军师联盟？为什么要这样的教师班？就像我刚刚一直讲的，我们开始越来越多问自己为什么要做军医教育平台。科技可以帮忙教育，但是科技能够改变教育的本质吗？其实这很困难的。如果没有抓住这些最核心的教育本质，教育无他，爱与榜样而已，没有这些东西，那其实很有可能它变毁灭性的武器。我想最近大家也在新闻上注意到一个这个对岸启动了一个社会机制，在2020年内会很普及，大家我不知道有没有看到这个，他们叫做社会信用评比还是什么之类的，满分1000，你走在路上照到你的脸，就开始所有的资料就勾稽起来，然后呢就这个啊，你这个有这个该缴税没缴，然后你有什么东西没有或者是你甚至闯红灯扣5分之类的。OK， 在这样子的一些状况下，它数据机制用到了极限，但是这是我们要的吗？我觉得军医如果没有跟着老师，跟各位在现场的教育工作者一起学习、进步、反思的时候，或许有一天我们的科技很进步，但是我们没有真正解决那个教育问题。所以今天聚在一起，更多的时候，不仅大家从彼此身上学习，其实为什么今天我们有这么多伙伴在这里，是我们也希望能够走进老师的身边，跟老师们学习，因为我们相信那些最核心的教育本质在各位教育工作者的身上。邀请大家跟我们打一场20年的仗，这一场20年的仗不一定你看得到结果，有可能在座某一些刚刚勾10年以上的，你可能已经退休了，但是没有关系，因为我们需要一棒接着一棒，我们慢慢看见教育的典范有机会在我们更抓住本质的前提下持续进步。过去受限于我们的工具，过去受限于时代的背景，工业化的让统一进度的讲述教学是我们的主流，然后主要重知识的记忆理解。但是我们知道一个人的启发是全面的，所以我们需要更深度的教育，不管是在认知能力上更深，所以走到创造评估，或者甚至开始有非认知能力、同理心这些积极正向的评估，甚至后设认知，
这样子的反思能力。那同一时间，我们也知道，因材施教的意思就是孩子真的需要被适性的个别化的一个对待。但这些理想其实在教育界都已经讲很久，就是一直很难实践。但过去五年，我相信各位老师隐隐约约的都感觉到，我们也看见了一个可能性，就是台湾有两股教育改变的力量在发展，然后我们相信随着大家一起努力，最后它有机会合流，就是用科技的帮忙，可以在同一个班级内做到差异化教学，甚至个人化学习。但是这还不够，不管是学思达、探究式，还有很多 MAPS 各样的方法，我们看见我们把同样一个进步的东西给带得更深，而这个是人、是老师、是社群更能做的事情。所以在这样的状况下，如果我们按部就班，如果我们彼此有更多的分享，彼此更多的交流，把这些方法，因为这都不是过去各位在师培时期学的，这些东西我相信都是各位因着对孩子的初心，然后一直去想怎么样可以更启发他们、更帮助他们的时候，渐渐发展出来的。那君一希望做的事情就是陪着老师一起去走这个轨迹的演进，以至于有一天，如果一个很个人化的、很深度的学习模式成为台湾体制内外各个角落的学习都可以发生的一个普及化的方式，那我觉得我们的这个社会其实就很有希望、很有可能性。那军医基本上就会用两个工具来陪伴大家，一个就是军医教育平台在这一块上面，另外一个是 Share Class。 所以在 Share Class 上面，各位可能可以看到纪文老师的数学讲义，可能会看到好多老师分享的一些东西，甚至一些 WSQ 学习单，都是因为我们希望这些众人的智慧在这个上面与这个交集，那最后我们陪着大家一起走到这个更远的地方。而这个更远的地方，最后一点时间我想讲一下，就是其实就是这个，就是我们重新要回到教育的本质的时候，在过去因为工业化的关系，老师的角色被塑造成比较是金师的角色，比较是 lecturer 的角色。但是我们相信，在下一个五年、十年、二十年，其实真正永远不会被取代的老师，就是那个去关心孩子为什么学不会，你的家里怎么了，你为什么现在难过，然后把他的动机带起来以后，又把他带回学习的轨道上，这样子的人师。所以最后两页，在军医教师他现在这个网上的社群，我们今天把它带到实体，在接下来军医会更重视这一块。我们希望的事情是造成两件事情，以至于老师可以从更多的从金师走到人师，就是你很容易在这里找到伙伴。军医教师他现在上面 PO 的文，其实大部分的时候，就我个人来看，其实浅浅的，我们没有太多真的比较深的教学讨论，那可能这还不是一个让大家感觉很有安全感的环境。但是希望今天来了以后，你认识旁边的伙伴，你会觉得，哎，我希望在这里多分享，我也希望多看到别人的分享。甚至如果有机会，你觉得，哎，我想深入的走到某几位老师的教室去看，去长期的学习，去被反馈等等，然后甚至邀请他来观一课。我们希望不是用任何制度化的方式，而是慢慢的，我们先从几个两三个故事开始，看看这样子，我们可不可以陪着老师走得更远、更久。那我相信，当我们大人，不管大人是各位老师或军医伙伴，我们健康，孩子才有机会健康；我们有爱，孩子才有可能有机会被爱。所以谢谢大家，孩子成为孩子们的天使。那我们会持续进步，我们也希望我们成为各位天使那个更稳、更好的翅膀。这是我们今天的分享，谢谢。